牧师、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今天是台南神学院的奉献主日，我代表台南神学院的全体师生，在天父上帝的面前，跟大家致上万分的感谢。谢谢大家，谢谢你们这么多年来，为了台南神学院的支持、代祷以及奉献，如此才能够让神学院来培养更多的传道人，来进入教会与社会来服侍，也让耶稣基督的福音与他的大使命能够继续传承下去。首先呢，我想要先请大家来看一段影片，来让大家能够更加了解台南神学院平常在做什么事情，或者发生什么事情。亲爱的弟兄姐妹，真高兴在这里一起分享男神的生活。今年我们有9成5新生注册就读，愿上帝保守他们的学习，能在这个世代成为榜样。另外，学校在教育部立案后第一次接受校务评鉴，透过为期2年同心筹备后顺利通过。同时经历3年整修的礼拜堂与古迹教室已启用，让校园环境越来越舒适。然而，暑假期间经历了丹纳斯台风重伤台湾南部，学校许多老树被连根拔起，在教职员生齐心出力之下，校园也迅速恢复秩序安全。我们经历了风雨中得蒙保守，也祈求上帝恩待灾区苦难困顿的百姓。新的一年，我们还要继续努力，要让男神更好。也请大家在祷告中纪念我们。男神是一个爱神的团体，我们每天都有早祷，礼拜3的大礼拜呢，可以帮助同学把平时所学的，不管是圣诗学、敬拜赞美，还有合唱指挥、诗班的指挥，或者是诗情，将来到各地方去服侍的时候呢，我们有很扎实的团队，不管是专兼任老师，在服侍上面呢，都有很大的助力。那因为不只是一起在这里上课，也一起住在这里，一起生活，所以所有我们的老师们呢，都非常乐意帮助同学解决问题，无论是写作或者是生活上的问题。所以呢，非常欢迎爱上帝以及爱圣乐的你一起来报考这个神所爱的团体。男神的宗教社会工作相对是比较重视神学的实践方面，所以在这里除了可以学习到社工的专业这些的科目之外，也会专注在教会如何配合社会，特别是在一些社区工作方面。我们的学生有退休的，然后也有刚从大学毕业的，学生之间的关系非常和谐，老师跟学生之间的关系也非常的良好。所以邀请各位，如果对宗教社会工作有兴趣的，欢迎来投考，也能够成为男神的一份子。台南神学院是一间在地普世又充满人情味的学校，我们有非常多元又专业的信仰课程，不只是传承自西方宣教师的精神，更有黄章会牧师处境化、道成肉身做神学的方法，可以满足不论是在学术上的追求，或者是信仰上面的理解的需要，也为地方教会培育未来牧养上帝羊群的牧者。台南神学院是一群互相关心的伙伴，也是互相学习的朋友，更是在上帝的怜悯慈爱底下的兄弟姐妹。欢迎来神学院和我们一起领受上帝的爱的恩典。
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很高兴能够在这个地方向大家请安。台南神学院已经走过100多年的历史，这段日子当中，有人事、有经济、有营运、有招生、有税务，很多的问题，在困难当中走过来。虽然学校有遇到风波，不过我们相信上帝的带领，他会跟学校一起走过这一场挑战。在此呼吁我们教会优秀的弟兄姐妹能够献身来读神学院，也能够继续传扬福音，传承这个信仰。谢谢大家。在这边邀请弟兄姐妹们继续关心台南神学院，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心满谢赞美你，感谢你让我们能够在你的圣殿当中与你一同敬拜，赞美你的大能。感谢你让圣灵时刻在我们的心中，使我们能够感到平安和喜乐。恳求你赐予我们智慧还有能力，来领受你的话语，明白你的真理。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今天呢，我能够来到富强教会，并且站在这个台上跟大家分享，我真的觉得这是上帝的奇妙安排，也甚至觉得这就是神迹。神迹不一定是超自然的事情，神迹其实就是神在我们的生命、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所工作的痕迹。因为富强教会是我学习基督信仰、操练服事、领受呼召一个最重要的地方。我想请问大家，有没有在富强教会看到、领受到，还是亲身经历到神迹啊？我相信一定有。我将这些经历一点一滴的累积起来，我将它们连接起来，渐渐的，我看见上帝呼召我前往的方向，以及上帝是如何在这一条道路上面给我的帮助还有引导。接下来呢，我要正式开始自己过去的见证分享，呼召3部曲。我家以前是传统宗教信仰，所以每当过年，神明祖先生日，或者是初一15，都在拜拜，都在烧金纸。虽然从小到大的生活都是一直活在这个传统宗教信仰当中，可是我也一直以来把这些事情当作只是生活当中的一个习俗活动而已。这些习俗活动并没有对我有任何的影响以及改变。不过，直到我的弟弟，他经历到上帝的帮助，而且他也成为我们家中第一个受洗成为基督徒的人。这开启了我们家转变信仰耶稣基督的一个契机。当时候弟弟他是在台北工作，他有时候会回来台南出差，然后他就借这个机会向我的家人来传福音，说他那奇妙的见证。有一次他说，最大的孝顺就是带父母去信耶稣。这句话让我的爸爸妈妈内心非常的感动。除了感动以外，他也从弟弟的性格的转变，他的行为上面的表现有很大的改变。从这边看出基督信仰的力量。
然后没有过多久，我的父母就陆续成为了基督徒了，而且还把我们家原本的佛堂拆掉，然后改成祷告室。这间祷告室，我们的夏牧师还曾经到那边去做一个洁净礼拜，还有祝福。以上这些家人们的生命更新过程，看起来好像跟我自己没有任何的关系，因为我在往后的几年都还没有受洗成为一个基督徒。不过呢，这个福音的种子却已经埋藏在我的心里面。我相信这一切都是上帝的安排，因为他已经为我安排即将要面对的困境，然后这样子我才能够彻底翻转我的信仰，还有我的生命，也才能够进一步的引导我走在他要我领受的呼召里面。首先，在呼召的第一部曲，我把它做一个简单的结论，叫做“苦难是化妆的祝福”。这句话用在自己身上很好，但不要轻易的对别人说。约翰福音16章33节这样说：“我将这些事情告诉你们，是要叫你们在我里面有平安。在世上你们有苦难，但你们可以放心，我已经胜了世界。”回想起我的过往，大多是离家背井，独自生活，而且这个生活的地方还是越来越远，越来越远。首先呢，我在台中读大学，出了社会去工作是在台北，然后就到中国去发展。可是在中国发展的最后几年，我有去创业，那个创业的过程却是我人生当中最黑暗的时刻。我在那过程当中被我的合伙人背叛了，我的公司有资金上的缺口，我的感情也失落了，女朋友不要我了。那这些等等不如意的事情不断的发生，直到2019年底爆发了一个全世界的新冠疫情，这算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我所有的付出努力全部都没了，全部都付诸流水。也因为疫情的关系，我没有办法继续待在中国，所以呢，只好先回到台湾，住在弟弟他的台北的住处，然后帮助他，也因为他的餐饮事业也受到疫情的影响，所以去那边做一个免费劳工。然而上帝就是那么的奇妙，跟弟弟在台北的生活，他带着我进到教会，参与小组的活动，而且认识了很多属灵的伙伴，以及充满爱心的牧者。这一段时间，我的感觉是有如天降甘霖，还有肥沃的土壤一般，让我在那个心中那一个埋藏的福音种子，渐渐的茁壮成长。某一天呢，教会的主日之后，牧者问我说：“你要不要参加下礼拜的主日受洗？要不要成为一个真正的基督徒呢？”那个时刻，那一个当下，我陷入了犹豫，我没有立即的回应，因为我根本就还没有确定我自己是不是已经准备好了。那这一份犹豫呢，就不断的在我的心中一直回绕着，一直回绕着。那怎么办？我想说，我是不是能够向上帝
祈求一个印证。我们大家好像都这样，当自己陷入怀疑的时候，总需要上帝给我们一点印证。那这个印证是什么呢？我就想，我想到了，我就去买彩券，看看会不会中。如果中了，就受洗吧。如果没中呢，那就再等一等吧。说是这么说啦，但我也没有这么真正的去祈求，因为总有一个声音告诉我说，你不应该这样来试探神吧。结果呢，时间就这样子拖过去，一天又过一天，到了受洗那一天，主日上午，我仍然没有一个坚定的信心跟作为在我身上。那带着这个怀疑的心，还是要去教会啊，还是要出门啊。好，那只好先出门。出门后，我到了家门口的，准备要等这个计程车载我去教会。这个时候，发生了一件很严重的事情。当天是2020年3月1号。是全世界疫情最严重的时候。我想请问大家，当时候什么东西最重要？对，我有听到答案，就是口罩。是的，口罩很重要，可是我忘记带了，我没有带就出门，那怎么办？在想到这件事的同时，计程车已经停在路边了，已经准备要让我上车了。那没办法，硬着头皮也要上去啊。通常这个时候会发生什么事？对，他会把你赶下去，因为那时候的规定就是你没有戴口罩，你是不准坐大众运输交通工具的。可是这一位司机大哥呢，他没有把我赶下去，反而他拿出了他的口罩送给了我。要知道那个时候的口罩多么珍贵，那是战略物资啊！那时候想买都买不到，我们怎么买？用实名制在那边按，然后才可以去领，才几个，5个还9个这样。口罩在当时候是一个极其珍贵的物品，可是却从司机大哥的手上送给了我。当时候我的脑袋突然就好像被一个人敲一下，敲醒了。我的内心也极为的震撼，我瞬间就明白说，连一个司机大哥，他都愿意奉献他手上那极为珍贵的东西的时候，那么我们的上帝呢，他不会将他最好的东西恩赐给我们吗？因此，当天的主日受洗，我就毫不犹豫地参加，正式成为一名基督徒。接着我就持续在台北参与教会的活动，然后一直到当年的9月底。那这一段的时间大概1年左右，这个1年的属灵经验，可以小小的结论是上帝对我的呼召第一部曲。那来到了这个第2部曲呢，这当中有的是圣灵的感动以及属灵的征战。上帝对我呼召的第2部曲，正是在2022年开启了。首先呢，我是受到了圣灵的感动，他提醒我要在今年2020年要有更多的积极的作为还有改变。所以呢，我就透过了信仰告白，来正式加入到我们富强教会这个大家庭当中。然后我也主动的报名了我们富强教会开办的门徒训练课程，来学习这些基础以及有系统的属灵原则，还有扎根信仰真理。我们在座有人还没有上过门徒课程的，赶快报名，现在第2期，好，顺便打个广告。那在这个课程的某一次的里面呢，我还记得当时候的这个老师是我们的硕文执事，
恭喜他，有两个孙子，恭喜他当阿公了。说文执事当时候呢，上我们这个课程，然后教导我们一些圣经的话语。那在那个课程当中，我学习到一句最令我感动的经文。这一处经文是加拉太书2章20节。我已经与基督同定十字架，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如今这一句经文已经成为我的座右铭，然后我就开始思考如何回应这一份感动。说个题外话，当时候跟我同一届的门徒训练课程的同学是季平，那他现在也领受了一份呼召，在富强教会担任执事了。我感谢主，让我有这一段的经历。另外呢，我也开始委身加入教会的小组以及服事当中，来去实践人际间的互动以及肢体的交通。最近我们富强教会在50禧年的小组事工研讨会当中，就一直在强调这件事情，要一人一小组，一人一服事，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那当然，除了在教会的固定活动以外，我也受到圣灵的感动，说要让我去参与一些特会。那我就去参加了特会当中，体验到我人生首次因着诗歌的安慰以及感动来流眼泪。这首歌是赞美之泉的能不能，我相信大家都耳熟能详，也都曾经因为这首诗歌而感动落泪。同时间，我在这场特会里面，为着台南这座城市在祷告的时候，我回想起刚刚所说的长期在外面流浪啊，台湾西半部绕了半圈，但是最终呢，回到了接纳我的家乡台南。当时候我有一个感动，很像是圣经当中的故事，浪子回头的故事的那一份感动。透过这个感动呢，我又听到了一个声音告诉我说，你将要在这里，在台南做一件事情。虽然当时候我只听到说要做一件事，但我还真的不知道要做什么。可是呢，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伏笔。说起来，刚刚那么多丰富啊、正向的生活，可是当我是越是去追求，相对而来的就会遇到属灵的征战，那个征战是越来越激烈以及扩大。在这个期间呢，我陷入对未来人生的迷惘，因为自从我回到台湾以后，我就没有一个正式的工作。那过去的一个创业失败的这个经历，让我不知道我未来要去做什么事情。这个时候，我只好祷告、思考。经过了几个月的思考、征战和祷告以后，突然有一天，我获得了一个从天而来的灵感。这个灵感就是，世界上所有的公司都会有倒闭的可能，唯有上帝的国度永远长存。那既然如此，为什么不要去应征天国企业有限公司呢？就这样，我将门训课程当中学习到的那一个座右铭，以及刚刚提到的在台南做一件事情，以及要为了这个天国企业有限公司来准备应征，来预备，把它做个连结，总结起来就是：上帝呼召我去念台南神学院。那当然有这份感动，就要行动。所以我趁着这个感动很火热的时候，赶紧去上网查了一下这个报考神学院的相关资料，然后我就突然发现你要报神学院，要在当年的6月
底以前，要在教会的小会来做报备。但是那个时候呢，已经6月初了，很短，不到1个月，所以我赶快找夏牧师帮忙我，然后就那么刚好赶在那个期限内完成。事后我回想起来，如果这一份感动，他如果晚了1个礼拜的话，我就可能来不及了，我就没有办法在当年去报考神学院，也有可能就随着时间慢慢的流逝，这份感动会慢慢的消失，也不一定。所以我只能说，我们的上帝真的是又真又活的上帝。当他要引导我们的时候，当他要使用我们的时候，真的是挡也挡不住。这一切都是在神的计划还有掌握之中。接着呢，来到了呼召的第3部曲，这是一个神学院以及要回应献身的感受。因为这个呼召，它是一个不断持续的过程，而我也决心要回应这一份神给我的意向的时候，说是这么说啦，难道不会去怀疑读神学院这个呼召只是我自己想的吗？很多时候是不是都是自己一厢情愿的想法？我当然也有过这样的想法，那怎么办？经文哥林多前书10章13节这样说：你们所遇见的试探，无非是人所能受的。神是信实的，必不叫你们受试探过于所能受的。在试探的时候，总要给你们开一条出路，叫你们能够忍受得住。上帝是信实的，他不只给我开一条出路而已，他甚至给了我3次回应献身的领受。这3次的领受，第一次是在我们的医治祷告主日礼拜。当时候我带着这个怀疑呼召的这一份心情，走到台前来，就站在那个位置上。魏鹏长老走过来，按手在我的身上，帮我做祷告。当他的手按在我身上的那一刻，我突然感受到一股暖流传了进来，然后我就开始流眼泪，然后就听到一个声音告诉我说：不要怀疑，去吧，这一条道路是我为你安排的。接着第2次是在赞美之泉的音乐会当中，有志廷牧师当时候邀请这个愿意成为全职传道人的人，能够来到舞台面前。那一个时刻，我感受到一股那种催逼的力量，催着你，推着你往前进，所以我就开始往前走，走到了那个台前。接着圣灵就告诉我说：去吧，走在前方，然后站在台前，来坚定我的呼召还有旨意。还有第3次，这一个第3次呢，是在我们瑞平牧师的封牧感恩礼拜当中。当瑞平牧师站在台前，披上那个牧师袍的那一个当下，我听到圣灵告诉我说：未来你也要站立在那个地方，领受我赐下的呼召，然后一生来为我所用，而且我必与你同行。这3次的呼召，3次的领受，一次比一次还要强烈，也让我的信心一次比一次的更加坚定。真的是要感谢赞美主，哈利路亚！接着呢，我想分享一些我在正式进入到神学院就读之前，我在富强教会有一些服事以及学习的机会。我第一次呢，在敬拜领唱是在这个周五的恩典祷告会的上面，当时候非常紧张，我根本就没站过台前，
甚至常常被讲说你唱歌那么难听，怎么可能站在前面呢？是我妈说的。好了，为了这场敬拜呢，我练习了一整个礼拜，不断的听YouTube 这样子。那当然也有在第一次主日敬拜的领唱经验。结果这个第一次敬拜的领唱，就是在富强教会的46周年庆，那场面有多大有多恐怖，对不对？心脏要很大颗啊。不过呢，在那一场敬拜当中，我更多的感动以及敬佩，是大家在画面上看到站在台前的主领，是我们的彭军。有看到他的大肚子，大概8个月吧，他还可以站在前面，依然尽心尽力的服侍，在那边大声的敬拜我们的神。这件事情其实对我来说是非常重要而且冲击的一刻。接着我参与在提摩太的聚会里面，我们提摩太呢，现场有提摩太的青年吗？刚刚都有领奖学金哦。对，我们在提摩太的聚会里面呢，有在这个公园啊，有在海边，然后也去了爬山，当然还有在教会许许多多的聚会。在提摩太的聚会当中呢，我就学习怎么跟这些青少年相处啦，因为我毕竟跟他们年纪还是有点远所以想要回归赤子之心，跟他们一起相处，那也是对我未来在跟其他年轻人相处一个很好的经验跟经历。当然，我还有参与的是圣歌队，在圣歌队当中呢，我学习了，也提高了不少音乐还有合唱的能力。然后我也确信了一件事情，就是圣歌队呢是我们全长老教会最厉害的，大家说对不对？那这一场呢，是在当时候的圣诞主日礼拜早上唱一场，晚上接着音乐会，那么大信息圣诞音乐会，连一整天都在唱，我真的是佩服每一个圣歌队的队员。然后我也担任了一段时间的小组长。那这个基甸牧区小组长，刚刚看到基甸牧区热情的敬拜，在大家的面前，相信我们富强教会是很有盼望的。那当然，我也在那一段时间担任了一段时间的小组长，也感谢当时候的小组员没有弃嫌我那么的带着他们，好像没有很用心的对待他们。那除了那时候的担任小组长，我现在也还是在重新又回到教会回到小组里面，再担任了一段小组长。那这不管是以前还是现在，都能够体会到小组长的劳苦重担。我相信在座也有不少的小组长，也一样是在这个跟小组员互动的过程当中，有许多的领受，包含我们之前去参加那小组长退休会。有很多的分享，大家在担任小组长的时候，能够有得着更多的力量，为教会尽一份心力。再来呢，我也在当时候学习了敬拜主领这个事工，这给我在未来的实习有一个很大的帮助，因为我到了教会实习的时候，他就说，我们敬拜缺人，那你要来担任我们主领。若不是有那一段时间的学习的经验，我那时候真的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他们。而我们画面上看到这一场是我首次带的敬拜主领，而这一场也让我完成了一个心愿。我可以看到那一首歌叫做《从天上来的声音》，这是我的亲人艾辰他创作的歌曲。那时候他过世没有多久，但我有一个机会担任了主领，有了选歌的权限，我就把这首歌拿在我们的主日礼拜敬拜，也算是对他来做一个怀念。再来呢，这个是将近3年前的耶稣受难礼拜。那这一场礼拜呢，绝对是我永生难忘的经验，因为呢，我被邀请
来演耶稣。那为什么我会去演耶稣呢？事情是这样的，某一天石宝老师呢，他打电话给我，他跟我说，有一件事情要请你帮忙。那他说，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好几年没有举办这个受难礼拜了，所以想要特别来办一场戏剧的礼拜。然后他又说，往年办这个耶稣的是谁？苏龙长老嘛。然后呢，苏龙长老说什么？说他年纪大了，要世代传承一下，然后要找年轻人接棒。所以石宝老师找瑞平牧师问了一下，他不是找瑞平牧师去来演耶稣，他是问瑞平牧师说：“你有没有推荐的人啊？”然后瑞平牧师就说：“啊，那个金井准备要去神学院了，他成为神学生了，所以呢，趁这个机会赶快让他去体验一下当耶稣的滋味，这样。”然后我当下听到那个石宝老师这么说，我就呆了几秒，因为我会认为我自己呢，其实在当时候成为基督徒还没有3年呢，我的灵性、我的各方面都还不成熟，何德何能够担任扮演这耶稣这个角色呢？通常扮演这个角色都是要德高望重啊，或者圣灵充满的人吧，圣洁的人才可以担任吧。当时我还很污秽啊，还很软弱。不过呢，我最后还是答应了这一份邀请，因为这一件事情就是让我学习顺服的一个最重要的机会。那刚刚好，我们现在这个时候也接近了受难日，让我们一起看一下当时候的片段。事实上，这个背十字架这件事情根本就不用演了，因为它很重啊，它扛在你的身上，然后你要在地上爬，你要在前面跌倒，那根本不是演出来的，那就是原本的模样，因为很重，你根本扛不起来，你就一直摔倒，一直爬，一直摔倒，一直爬。那因为我扮演了这个耶稣钉十字架的这个戏剧呢，也让我去想起我呼应了那一段座右铭的经文，所以这一段与基督同钉十字架，它就不再是一个文字的叙述了，而是有实际的体验。所以在这个之后呢，我每到一间教会去参加他们的青少年团契啊等等，我都会鼓励每一个人，你呢就去背这个十字架。为什么？因为你只有真的背了这个十字架，你才有办法去稍微体会到耶稣为我们背负的那个重担有多重，耶稣给我们的爱是多么的深刻。然后呢，我的教会生活包含了夏令营，因为从小就不是基督徒，没有在主日学上过课，也就没有参加过所谓的夏令营这件事情。结果我的人生第一次夏令营呢，是来当辅导老师，然后就要跟一群小朋友来互动。我那时候真的不知道怎么跟小朋友互动，我都觉得他们很可爱，但也有点可恶这样。所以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呢，能够学习跟小朋友的相处，这是我真的人生当中很重要的一个养分跟功课。当然啦，其实除了刚刚介绍这些服事学习以外，还有很多很多很难忘的回忆，还有学习。那这一些呢，都成为了我之后在学校以及教会实习的时候，我的实习到了嘉义的南门教会以及台中的柳园教会。在这些地方呢，我都将我这段时间所学的，
把它发挥出来。感谢主，让我在神学院的最后1年，仍然能够回到富强教会来实习，而且更有幸的是，参与在富强教会的50禧年这个重要的欢庆时刻，还有各项的事工当中，让我再一次诚挚的感谢富强教会各位弟兄姐妹，谢谢大家。我觉得这一段过程让我学习到最大的事情是，能够对自己有更多的反省还有认识，然后来承认自己的软弱以及不足，这样子才能够成为上帝亲自塑造的一个器皿，让我们的上帝引导我前进的目标以及方向，然后完成上帝他要成就的使命。透过至今各种生命当中的大大小小的事情，这些事情呢，有开心的，有难过的，有信任的，以及有背叛的事，有很丰富的事情，但也有找到很多人生缺乏的，以及还有光明与黑暗的争斗。这些经历呢，让我体悟出上帝他对待我、修剪我、指引我的一种独特方式。我领受了他的呼召，所以我也期望接下来能够持续保持一颗顺服的心，来面对接下来的各种挑战。那这一份挑战，无论是成功的或者失败的，我都相信这些都是上帝的祝福，是上帝在滋养我学习的养分，也是预备我将来要成为他做更大事情的基础。最后呢，我想要用台南神学院的校训作为今天分享的总结。我们看到这个画面呢，是我在去年10月初在学校的大礼拜堂里面做的毕业讲道。那我们的大礼拜堂里面的上方有一段校训，它是文言文，这么写：非尔选我，乃我选尔，命尔结实，而实恒在，则托我名求父者，可赐尔。这一段是约翰福音15章16节，它的白话文就是：不是你们拣选了我，是我拣选了你们，并且分派你们去结果子，叫你们的果子长存，使你们奉我的名，无论向父求什么，他就赐给你们。愿这一段经文能够常常提醒我自己，也作为勉励，送给各位弟兄姐妹。接下来我们要唱一首回应的诗歌，这首诗歌是荣耀的